有一只名叫多多的小狗，它吃的东西和别人不同。它不吃香肠，不啃骨，只吃甘蓝菜、柚子、柚。有一只爱吃菜的小瓜，它是小狗多多的好朋友。如果多多吃光了甘蓝，那可就饿坏了小瓜。小瓜流心里不好，和他抢蔬菜的朋友好，有最最贪吃的绿黄，和毛毛虫还有小瓢。什么？